一个游戏账号竟然价值高达1800个 W， 但男主好像并不知道这个账号的价值。看着商业街上随处可见的游戏广告，他压根就不相信玩游戏就能创造财富。男主是这片区域最顶级的高手，200个小时不眠不休的记录也是他创下的。尽管如此，眼下他才刚刚成年，家里有一个体弱多病的奶奶，加上正在上学的妹妹，就这样他扛起了这个年纪不该承受的重担。明天就要开始找工作了，还要准备就职考试，以后也没有必要把时间浪费在游戏上。他选择卖掉这曾经的那份荣耀。男主打开了拍卖网站，当他按下申请竞拍的按钮后，想不到整个游戏圈都因此沸腾了起来，因为他的账号是全区最顶级的存在，所有能力值都是满级，全套天空套装，而起拍价仅仅只有600块，弄得游戏圈内争先恐后的参与竞拍。当游戏厂商发现全区最强的账号竟然出现在拍卖网站上，公司经理马上就察觉到了这个宣传的机会，果断的在现有的价格上增加20倍，这可比打广告找代言的效果好太多了，并且把这个消息群发给最高级的用户，让这些富豪们相互竞价。这些大佬的出现会让这场竞拍的价格越来越高，最终的成交价更是高达到了1854万元。当接到游戏公司电话通知时，他还在想着账号能卖个1000多就好了，没想到电话那头竟然说卖了1854万。男主的第一反应，这星星的电信诈骗，这年头谁还不下个反诈软件。他立马起身来到电脑面前，当他打开拍卖网站后，手却止不住的颤抖起来，没想到竟然是真的。小时候的痛苦回忆历历在目，有了这笔钱是不是就能重写命运，再也不用住在漏雨的房子里，也不用喝有水渍的水，累了拎不动东西时可以坐公交车，可以随心所欲的吃炸鸡，或者吃炸酱面外加一份锅包肉，还有最重要的是，奶奶和妹妹不再因贫穷而受人欺负。男主一夜暴富，游戏账号竟然价值1800个 W， 他立马把奶奶送到了市中心的医院治病，兴奋地告诉奶奶钱不是问题，奶奶的脸上也露出了久违的微笑。话音刚落病房，就进来了一群小卡拉米，带头的黄毛正是曾经将男主堵在家里讨债的混混。男主的脑中马上就浮现出了痛苦的回忆，放了学也要躲避他们的追捕，还有墙上用红油漆写下的大字，就连老师也被逼到下跪求着我还钱。男主立马扑在奶奶跟前，怒斥黄毛，你们来医院想干什么？黄毛说，你这不是明知故问吗？我当然是来讨回你那个死鬼老爸的烂账。男主毕竟现在有钱了，人也硬气了，说吧多少钱，今天马上彻底还清。黄毛见这小子今天这么嚣张，想到马上就能收到钱也就忍了，毕竟一次掏出1800万也不是一笔小数。男主直接怒了，自己老爸当初只借了60万，怎么现在变得这么多？黄毛一脸不悦地说道，这都过去8年了，没有利息我们吃什么？男主不想打他，直接拿起手机就要报警，而一直坐在旁边的大佬发话了，让黄毛给人家解释清楚。于是黄毛拿出来借据，每年的利息是 50%， 8年按照复利计算最后的欠款大概就是1800万。男主后悔过去错过了放弃遗产继承，要不然现在索性直接申请破产。一旁的黄毛知道男主现在有钱，开始不耐烦的催促，强调如果今天还收不到钱，那么明天我再来的时候利息就会更高，并且威胁男主，你是不是还有个妹妹，我要不要找人每天监控他上下。正当男主想要试图反抗的时候，妹妹的声音传来了。在黄毛的威胁下，男主虽然百般不情愿，但也只能答应他们今天还钱。拿到了借据后，他立还剩下54万，看来这些家伙早就知道我赚了多少钱，所以今天是专门来一仗。这些人走到门口时，男主叫住了他们，30年河东30年河西，总有一天我会让你们为今天所做的事付出代价，这些年所受的伤害我必将百倍奉还。黄毛的怒气刚被点燃，却被他们的大佬喊住了。大佬来到男主身旁，年轻人不要太气盛，在这个冰冷的世界上你的志气一文不值，如果你今天觉得委屈，那就在5年之内攒够1800万，你如果做到了，我就认你做大哥。这个男主不一般，黑道大佬和他打赌，如果男主能在5年内攒够1800万，黑道大佬就认他做大哥。男主把卖掉游戏账号剩下的54万留下了一大笔来给奶奶治病，并且从老房子搬到了新房子。虽然计划着5年之内赚到1800万，但男主也并不着急着进入游戏世界，而是给自己1年的时间提升自己。在这一年中，男主每天的日程都安排得满满当当。男主坚信如果有充分的准备，机会就不会在手中拥有。游戏而言，别人是为了娱乐，而我是为了生活。充实的生活让时间过得飞快，眨眼间就来到了冬天。男主一如既往的在马路上夜跑，今天的他一点的兴奋，因为明天就要踏上新的征程。大雪让马路表面变得有些死亡，一辆黑色的 A186 来不及拉手刹，就朝着男主冲了过来。男主的反应很快，原地起跳360度托马斯回旋，安全着陆后，男主长叹一口气，现在可不能躺在医院里等着收赔偿金。好，一切准备就绪，接下来就在游戏世界中大展拳脚了。第二天，男主花了6万买了一台完全自动的消毒机，工人师傅一道行云流水的操作终于安装完成了。
检查结果设备一切正常，里面已连接好服务器，随时可以进入游戏。记得给个五星好评哦亲。男主仔细研究过说明书后，内心抑制不住的激动，终于开始。他启动了胶囊机，机器嗡嗡嗡的响，就好像古代的战歌。男主进入舱内。 系统也随即出现了弹框，是否要进入王权之路？随着一道道蓝色的光线照进底舱，男主眼前也迎来了一道刺眼的白光。系统提示：有29个初始种族可供新用获取。他选择了人，并且使用了原始外貌，而职业只能在游戏的过程中才能选。男主把昵称输入完毕后，等到男主在睁开眼，看到的是蓝蓝的天空、高高的山峰，还有眼前的人海。这里就是王权之路，欢迎来到刘扎姆王国塞拉姆。 这个男主为了在5年内赚够1800万，即将通过胶囊机穿越到游戏世界。欢迎来到王权之路罗扎姆王国塞拉伯格城，映入眼帘的俨然是一个全新的世界。拥挤的人群把街边的商铺围得水泄不通，时不时的也能看到玩家在角落里贩卖游戏道具。组队刷副本的也是大有人在，不愧是眼下最热门的游戏。从现在开始，这里就是我的新职场。初来乍到的男主看啥都新鲜，好在男主提前看了攻略，知道自己该去哪。 基础修炼馆，基础属性的提高有助于角色升级后的技能提高。男主正要进入修炼馆，就遇到了放弃教程任务的玩家。小队埋怨着这种教程简直就是浪费时间。一个叫博鲁特的玩家解释道：“进入游戏之初，如果在这里提高属性，可能力值确实对以后的游戏很有帮助。但随着等级的提高，升级越爱越难，所以很多看了新手教程的人都来到了这里。而且最大的问题是根本没法坚持下去，连续攻击10个小时的道场才能增加一点的力量值。” 中途不能停下来休息，是个人都扛不住吧？男主听完饶有兴趣地说：“如果我说我可以做到，如点什么吗？”众人嘲笑道：“这哥们不是装叉就是傻叉。”男主却不以为然，他定下目标，每天坚持20个小时，连续20天打400个小时。博鲁特觉得眼前的男主很有趣，临走前送给了男主50个全麦面包。虽然这只是游戏，但身体也会感到饥饿。食物的问题算是解决了，接下来该去训练馆。 但男主看来，只要身体疲惫，就没有时间和精力去思考烦恼。时间一天一天的过去，男主已经连续干了好几天了。趁着休息的时候，男主打开了最近的队友消息，看着属性面板的提示，男主觉得现在的效率有些慢。突然，一股香气飘到了男主的鼻子，原来是训练馆的 NPC 教官。男主凑着脸皮凑到教官身边，教官见他最近没怎么好好吃东西，就拿出了秘制小汉堡和他一起吃。看到眼前的这个玩家，教官对他产生了兴趣。维德，我想问你一个问题。 你对雕刻术有什么想法？男主一脸蒙圈。雕刻术是个什么玩意？你敢相信吗？男主竟然放弃了隐藏职业的选择，为了提高游戏玩家的基本属性，男主坚持每天刷20个小时的道场图，一干就是20天。教官却询问男主是否了解雕刻术，男主陷入了沉思。难道这是隐藏任务？一般这种隐藏任务的奖励应该是很丰富的。男主再三纠结后，强调自己要立志做一个真正的剑士，对除此以外的事都不感兴趣。 他的回答正中了教官的下怀。好样的，你果然有资格成为真正的剑士。不过最近传闻，有个精通雕刻术的家伙雕刻了月光。教官虽然也不相信，但传谣毕竟是宫殿里的骑士大人告诉我的。为了这个世界的和平，教官委托男主进行调查，并且获得了2枚银币当做定金，2枚银币大概等于66个全麦面包。男主来到任务提示的工艺品商店，老板一看男主就是从乡下来的，便百般刁难。 好在男主能说会道，完成了任务。正当男主庆幸自己完成了任务时，叮咚，关联任务，雕刻师的过去。我去，竟然还是强制任务无法拒绝。在前往下一个任务点的途中，男主感觉好像有人在跟着自己。他不断的在大街小巷中穿梭，终于找到了曾经王妃的侍女。当男主说明来意后，侍女果断拒绝了回答。男主当然不肯轻易放弃，索性给侍女来了一套888的马扎鸡。 嘴里也没有闲着，随着一顿彩虹屁的输出，侍女才放下心来，确定男主不是王室的间谍。便和他讲述了雕刻师扎哈布和王妃伊维恩的故事。两人从小就认识，算得上是青梅竹马。两人互相倾慕，一同成长。他把扎哈布送的雕塑视为珍宝，并幻想着长大后能成为他的妻子。但造化弄人，伊维恩成为了王妃，而年少的扎哈布却无力阻拦。于是二人约定，男人要送给他世界上最完美的雕塑。王妃一直记得这个约定。 很多年后，王妃仍在等待男人履行承诺，但是两人再次见面时，曾经的雕刻师却成为了一名剑师。王妃认为是男人忘记了约定，伤心至极。可当邻国的刺客出现在他们面前的时候，男人高高跃起，斩杀了刺客，他手中的剑竟然划开了月光，而月光也随着他手中的剑翩翩起舞。男人守住了他们的约定，亲手送给了王妃这个世界上最完美的雕塑。随着系统的提示，任务完成。突如其来的弹窗提示男主：“您可以转化为隐藏职业月光雕刻师。” 我靠，这都行！隐藏职业月光雕刻师，在VR体感游戏《王权之路》中，玩家可自行选择战士、魔法师等职业。
男主意外获得隐藏职业月光雕刻师，没想到被男主却直接拒绝。一心只想赚钱的男主甚至想把扎哈布的遗物给卖掉。在领取完继承扎哈布遗愿的任务后，男主返回训练馆继续提升基础属性，周围的人就像看怪物一样的看着他，这个家伙已经连续打了四周稻草人了。随着系统提示的声音不断响起，周瑜干满了四周，把训练馆所有的能力值全都收入囊中，男主也成了众多新手相互模仿的对象。教官为了感谢男主给训练馆带来了更多的生源，随即便送给了男主一把40米的大宝剑。整片大陆大概一共有3800人完成了基础训练，也就是说这3800个人才是我未来的竞争对手。你接下来有什么打算？要不要加入下周的征伐队？目标是利特巴尔洞穴。男主犹豫了一下，就算不参加战斗，只要走到最后就能获得很多的奖励。男主以还没选制为由拒绝了教官的组队邀请。男主踏上了寻找贤者的道路，通过贤者的指引选择最合适的职业。不过寻找贤者的过程也不是很顺利，贤者性格怪异，易怒还小心眼。获得道具伊维恩王妃的手帕，有了这个他应该能听你说几句话。不出所料，男主被护卫拦在门外。不过男主也不是什么遵纪守法好公民，只要不进入宅邸就行了吧。一眨眼天都黑了，还是没人出来。时间不早了，贤者大人应该已经睡着了吧，明早再来吧。夜晚打怪的经验比白天高出 30%。 为了不耽误这宝贵的升级时间，男主来到野外准备开始狩猎。这时有一组玩家对男主发起了组队邀请，队伍中有一名辅助，两名远程，一名近战，还缺一名防御坦克，看来是想让我挡在前面给他们扛伤害。当他们得知男主只有3级而且还没有选择职业，于是这组小队开始担心起来会被拖后腿。出于同情，最终还是同意了组队刷怪。这世界所谓善良的人不过是指善于体谅别人心情的人罢了。这个男主不仅等级低而且还没转职，男主在野外刷怪偶遇组队邀请，但是因为等级低和没转职遭到了队友的嫌弃，在经历过激烈的讨论后，出于同情最终答应了一起组队。男主一人站在瓜子面前，这操作属实给队友干萌了，这货不会是个智障吧。灰狼可是狩猎场最强的怪兽，而且这只灰狼可是 boss 级别的，作为队伍里的辅助竟然连一个治疗的蓝量都没留。男主此时只能吐槽，不愧是菜鸟组队，辅助应该掌控全队的体力，怎么这么快就没蓝了。而此时灰狼正怒视着男主，砰的一声，地面被这凶猛的一击打出了裂缝。虽然男主敏捷地躲开了攻击，但还是被灰狼抓伤了肩膀。我去，就蹭了一下居然掉了 10% 的生命力。队友纷纷掩护围着撤退，法师的火球术直击灰狼的裂门。正当大家都以为战斗结束时，这畜生竟然顶着火焰再次冲向男主。男主和灰狼开始了极限拉扯，战士队友也趁此机会踢开灰狼。男主回头警告队友趁现在赶紧撤，这帮菜鸟却表示不愿意抛弃自己的队友。众人站成一排准备正面硬刚，男主此时却感到一丝温馨。随着一人一狼的相互拉扯，男主似乎想到了击杀灰狼的办法。男主回想起游戏介绍中，如果攻击到敌人的要害部位就能打出暴击，那如果我们将偶然变成必然呢？灰狼的要害一共有3处，只要将自己苦练一年的剑术加入游戏，应该就可以产生意想不到的效果。男主停下脚步，径直朝着灰狼冲去。灰狼的吼叫不止于耳，男主全神贯注地盯着灰狼的要害，迎面就是一击侧劈。趁着灰狼受伤之际，剑锋一转，直接捅向肚子。看着系统显示的提示，更加确定了想法。男主瞅准时机给了灰狼最后一击，随着灰狼的倒下终于结束了战斗。这种换血的打法让男主的生命力也见顶了。叮咚，你已升级，剑术技能已升级，你已获取新技能雕刻剑术。男主好奇地点开了技能窗口，雕刻剑术分为鉴定未知物品价值，雕刻精美的工艺品并且可以高价出售，可修复武器和防具的耐久，达到5级以上可以制作武器和防具。就冲这每秒50点的魔法消耗，目前最多只能维持2秒。队友也心动冲到男主面前，直呼大神操作666。男主提醒大伙继续刷怪，毕竟夜晚刷怪的经验高，夜晚的野外也失去了以往的宁静。回到现实世界，由于男主的家中没有父母，所以被迫被传唤去社区医院做定期精神鉴定，如果不去就要被罚款200块。到达医院门口，准备踏入医院楼梯的时候，男主的目光被一个趴在窗边的女人所吸引。女人的秀发被风微微吹起，这俊俏的脸庞像极了学生时代同桌的你，看得入了神，连汽车的鸣笛都没听见。男主匆匆填完调查问卷，没想到这份问卷能让精神科的博士乐呵半天。上面写着姓名、李贤、职业、家里蹲大学、现在在做什么。填写调查问卷，请写出3件让你印象深刻或觉得有价值的事情。魔法大陆账号满级，不吃不喝连续玩204个小时的游戏，还有就是账号拍卖。您对现任政治人士有何想法？
需要尽快出口到其他国家。你觉得您是何时意识到成为社会机构人员的自己？看完《乘风破浪的姐姐们》后，请用一句话描述自己。我是一条小火。这个人是不是精神有问题？不，这个人非常正常，而且也很认真地填写了答案。因为精神病患者是不可能冷眼旁观这个世界的。他连忙拿起问卷去找患者郑世宇。看着女人此时正在胶囊机内，博士默默叹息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看到你的笑容。男主回到游戏里，上次组队打灰狼的队友又向他发起了狩猎邀请，不过被男主婉拒了。为了转职，他在贤者家门口开始摆摊卖木雕。大叔，这是灰狼吗？怎么卖？价格吗？就收两。还没等男主说完，女人掏出了两枚银币。男主震惊，我是想说两枚铜币，这货是地主家的傻闺女吧。随着生意的开张，越来越多的人围在男主身边，有要买雕塑的，还有要定制的。毕竟是贤者的家门口，贤者看到了也是烦得不得了。这小子谁呀？烦死了，老夫都好几天没出去散步，能不能让卫兵把他赶走？警卫来到男主的摊前，他就亮出来王妃的手绢。卫兵不识货，我就不相信你这老头子也不认识这条手绢。男主见老贤者上钩了，嘿嘿，现在轮到我折磨你了。男主拿出了伊维亚的手绢，开始给周围的顾客擦手。贤者当场就不淡定了，把男主叫到屋内，你想知道适合你的职业，那我就告诉你，不过你要先去利特巴尔魔穴打怪兽，至于消灭多少，越多越好，到时候你就知道你适合什么职业了，我向你保证。回到训练馆，把事情的经过告诉了教官，并且表示想要一起去利特巴尔魔穴。既然是明早出发，男主本想趁着今晚继续去狩猎。我老婆做了烤全猪，看来你是没口福了。话都说到这了，听闻教官夫人沉鱼落雁，美若天仙，一直希望能见一面。随着太阳的落山，男主也来到了教官的家里。世宇，好美，不过觉得好眼熟。红色的，那是杀人犯的专属标记。这里为什么会出现杀人犯？听了教官的解释才明白，世宇也是完成了所有基础修炼，之后每个月都会来我家吃一顿饭。原来如此，很高兴认识你，我叫维德。世宇，这孩子有点认输，我替他道歉。没关系，能理解。别介意孩子不坏，就是不太爱说话，也不相信别人。你这人有亲和力，而且脸皮厚，所以安排你俩熟悉熟悉。白痴不是我的风格，我还是去厨房帮帮忙吧。这是我老婆，是不是很美？臭小子，我警告你，别总是不歪脑筋。男主鸡皮疙瘩掉了一地。小伙子手艺不错吗？因为从小就经常做给妹妹吃，获得新技能烹饪，这种技能在厨师工会或饭店也能学到吧？不管怎么说，也是个实用的技能。夜深了，男主回到房间，打开背包，兽人精制作的弓箭，虽然做工有点差，但威力够大。为了买这玩意，还搭上了一个20银币的雕刻，多砍砍价好了，最起码能省一个金币呢。大概就是这样了，我记得电影里都是这种姿势。门被推开了，男主一惊，手也不听使唤，松开了拉着弓的手。下一秒，弓箭直直的射在门框上，进来的正是世宇。世宇拔出长剑，男主懵了，急忙解释这只是个误会。男主看他越来越近，完全不听解释，在这里 PK 就会失去可以获得好职业的机会。这个女人拔剑冲向男主，既然你想 PK， 那我也不能坐以待毙。听说杀人犯会故意杀死其他玩家，还会偷走玩家的钱币和道具，绝对不可以，这些可是千辛万苦才换来的，现在只能用那招了。日后帮你做一个雕像，模样你来定，就这样得了吧。我去，他不会是嫌少吧？两个，不能再多了，其中一个雕成你的模样。啥？还不够？吓我一跳，这女人到底是谁呀？维德，你在这干嘛？哎，还不是因为那个女人，害得我一晚上都没睡。我就是想临走之前跟您打声招呼。这么早就要走了？老婆，世宇快来，维德要走了。不用麻烦了，我自己走就行了。路上小心，平安回来。叫世宇吗？算了，以后应该也没有机会见面了。你就是维德，你有没有马？教官没说过需要马呀。再说了，那玩意多贵了。毕竟答应了别人，把那匹没有主人的小马带过来。这马真丑，算了，人家可是免费借给我的。接下来多多指教。靠，这该死的马崽子，这小子可真吵。全体下马，准备战斗，排好队形，准备进入魔穴。你的装备防御力太低，不适合做前锋，就用弓箭在后方支援吧。要是真打起来，后方才是风水宝地。从现在开始讨伐利特巴尔魔穴，全体前进。黑暗中有一片零星的火光，仔细一看，是一伙狼人在吃福建烤老鼠。有敌人，是人类，杀了他们。明明看到了有人倒下，指挥官为什么还无动于衷呢？莫非是想把这群士兵当作人肉盾牌吗？换阵型，第一列退后，第二列上前。哦，这波原来是在训练士兵，就算是新兵也需要不断的战斗历练，又能锻炼新兵才能获得收益，那我也要开始。随着狼人接二连三的倒下，男主的系统也开始不停的响起。你一升级，升级的速度好快，专挑残血的狼人简直是得来全不费工夫。幸亏提前准备了毒落的弓箭，差不多就行了，可不能太张扬，给人留下的印象不好，不然以后这种渔翁得利的好事就没法再干下去了。男主意识到这样下去会给人留下不好的印象，好在男主已经提前想好了对策，全体在这里休息，吃些东西补充体力，保持警惕。
男主借着休息的机会，开始和队伍里的老人们打好关系。虽然我厨艺不佳，但能够为你们做饭是我的荣幸，毕竟你们为王国的治安做出了很大的贡献。男主拿起菜刀，开始施展烹饪技能。饭做好了，大家快点过来吃吧。随着众人的夸赞，男主的烹饪技能也连升两级。这些菜都是你做的，这么严肃，我是不是犯啥错了？真好吃，再来一碗，比我老婆做的好吃多了。要不你以后就跟着我们讨伐队做厨师吧，算我拜托你，美食可以大大提升士兵们的士气。好的，以后大家的伙食就交给我吧。只是嘴上讨好还不够，大家的武器如果有破损或耐整下降，可以来找我维修。受伤的兄弟们可以来找我包扎。我捡到了一把武器，叮咚，哥布林的粗劣短剑。维德尤，你可太好了，以后就跟我们一起留在士兵队吧。这下好了，以后应该没有人质疑我的狩猎方式了。可是随着击杀怪兽数量的增长，为什么任务栏没有变化？这可是贤者交付的任务，看来光狩猎等级低的怪兽还不够，还要找找其他怪兽。狩猎的时间过得很快，来到魔穴的第八天，现在位于魔穴地下三层，我们好像被包围了。这任务果然不简单，这群傻瓜完全被哥布林的气势压倒了。虽说哥布林的等级比狼人高一倍，但还没打怎么就怂了？这样下去不是办法，和这帮士兵们处了这么久，不能让他们就这样死去。维德，你在干什么？太危险了，快回来，我要把局势搬回来。男主冲向带头的哥布林，随着一人一兽的激烈对撞，不要害怕，这些家伙没有我们想象的那么强大。连维德都鼓起了勇气，而我们却怕什么？我们人数有着绝对的优势，记住你们不是孤军奋战，大家都在共进退，相信战友，相信彼此，让我们一起战斗吧。连维德都在战斗，我们可不能躲在他后面。男主受到贤者的指引，来到利特巴尔魔穴，但任务好像没那么简单。男主已经进入利特巴尔魔穴八天，来到了魔穴的地下三层。随着男主的带头冲锋，士兵们的士气也逐渐恢复过来。那我们继续狩猎吧。不行，这么打可不行，恢复士气是好事，但是这么毫无章法根本不可能获胜。对付哥布林盾牌很有效果，盾牌摆好阵型，好样的，就应该这样吗？我俩到底谁是指挥官？后面的列队用枪攻击，找到你了。男主蓄力一剑，剑矢穿过人群，直击首领面门。随着首领中箭倒地，四周的哥布林也纷纷逃窜。系统提示，您已升级，统帅力提升三。指挥官细细地打量着眼前的男主，你想不想成为皇家士兵？我可以提拔你为皇家十人指挥官。您收到了皇家骑士的邀请，如果同意，你可以率领十名部下，并且可以接受正规的士兵训练，每月可以获得50枚银币。不好意思，我现在一心只想好好游历世界，帮助需要帮助的人，除强除弱，消灭怪兽。好吧，如果你改变了想法，随时告诉我。要不从现在开始，你来指挥吧。我真的可以吗？当然可以，你看他们都喜欢你，跟着你，他们也能学到更多。好吧，那我得好好利用一下。我叫维德，接下来由我指挥。在男主的指挥下，士兵队一路杀到魔穴第五层，我们又赢了。男主已经升到62级了，一般士兵的等级在57左右，而十人指挥官的等级平均在40左右。可是为啥贤者给的任务中的怪兽一直没少？维德，多亏了你，我们才顺利地完成了讨伐任务。如果大家都像你一样，应该就不用担心怪兽的袭击了。我们已经完成了任务，该回王国去奉命了。你要和我们一起回去吗？不了，我还有任务要做。其实我现在是在做贤者交给我的任务。原来如此，看来你拒绝我是有理由的，原来是在完成贤者大人交给你的任务。好，虽然很想和您一起回去，但你有你的事，我就不勉强了。作为报答送你的小礼物。礼物，谢谢您。靠，就是他了，这马送你，陪你闯荡四方。最终男主还是不情愿地收下了那匹马。队长，我会记住你的，多亏了你，我们有命凯旋而归，只留男主一人在风中凌乱。男主在利特巴尔魔穴的任务中展现了出色的指挥能力，他拒绝了指挥官的邀请，继续在魔穴里执行贤者的任务。队长，我们就先撤了，保重，一路平安。你们一定要走吗？我这么辛辛苦苦培养你，好像自己的娃被抢走了。队长您注意身体，回到城里记得来找我们。哎，就剩我一个人了，重新确认一下任务吧。奇怪，在这个世界中只有这一个利特巴尔魔族，那怪物应该就在这里。辛苦你们了，您这是去散步了吗？您这么早就回来了，今天的散步怎么样？好啊，太好了，再没有比现在更无忧无虑的好日子了。怎么了？我记得前几天有个年轻的小伙子在街上卖雕刻品。哎，你说那个家伙啊，那臭小子竟敢拿着伊维恩王妃的手帕做出那种事情。不过利特巴尔魔穴也能让这小子好好长长记性，即使他能找到那个地方，想得到想要的职业，也绝不可能轻易如愿。男主把利特巴尔魔穴翻了个底朝天，还是一无所获。难道是那个老头骗我？不对啊，既然能够生成任务，应该不会是假的。这里应该还藏着什么别的机关？靠，原来这准马躲在这儿。你这家伙还想溜？我去，小嘎嘎不讲理。嘿嘿，终于自由了。我去你星星的，让你跑。
哎呦，什么运气，这都能被你找到。恭喜，您是第一个发现利特巴尔秘密副本的人，奖励名气增加50，一周内经验值及道具拾取率提升2倍。既然是你发现的，就一起进去看看吧。动有小口，仿佛若有光，从口入，出吉祥，踩通人，步行数十步，豁然开朗。空气中弥漫着一股腐烂的味道，那边的地面怎么这么黑？原来是虫子，吓我一跳。这种小 case 怎么能难到我？闪电五连鞭，小虫子耗子有之。我靠，玩不起啊，打不过就下载，这根本打不完啊，要是身边有队友就好了。你已中毒，生命力持续下降，真是现在也没有可以解毒的药，和你拼了，看谁先死。该死，要是有个技能可以用就好了，我怎么把它给忘了，我不是有一个技能吗？没机会了，赌一把，雕刻剑术。男主在濒死之际才想起来释放技能雕刻剑术，这一击直接贯穿了 boss 手里，终于搞定了，你已升级。打开任务窗口，漂亮，果然就是要杀掉密室里的虫，而且还是大虫。终于找到了点头绪，怎么还是中毒状态，得赶快解毒。不知道这蠢马他在干什么，现在还不能找其他玩家帮忙，大家都以为魔学里只有个布林和狼人。村庄，去这里最近的村庄。靠，你这蠢马故意捣乱是吧？好，既然你这么不听话，也别怪我。男主用刀划开了手心，他要干嘛？中毒伤到脑子了吗？我中毒你也别想好，该死的蠢马已中毒，现在你的情况和我一样，现在应该知道接下来该怎么做了吧。随着一人一马快要血条见底的时候，终于是来到了药铺。你已解毒，哎，买了这点解毒药和药草，竟然花费了全部家产。回到利特巴尔魔穴，感觉可以重新挑战了。随着男主对隐藏副本的探索，任务中的剩余怪兽也急剧下降。一般升到10级就要转职，但我现在已经60级了，还是很难对付这些怪物。说出去谁信这是转职任务？但既然经过了这般千辛万苦，应该是个很炸真的职业吧，肯定是能赚大钱的好职业。还剩最后一只，看着好像和前面的不太一样，管他呢，干掉这个就能完成任务了。放马过来吧，又是这些恶心的小虫子，没时间理会这些小东西，得找机会接近那个大家伙。又放毒，能不能有点创新？不过已经有解药了，要不就直接硬刚吧。不愧是最后一只，这么难缠，毒性好强，颜色都不一样，还好没有贸然的冲上去。如果不想沾上毒气，只能远程攻击，但他的壳太硬了，用剑肯定不行，看来只能贴脸使用雕刻剑术。不过毒气是个问题，这家伙每次释放完毒气都有一段时间的间隔，只要躲过这一次攻击就可以了。男主贱兮兮的看向纯马，我怎么有种不好的预感？别跑啊，纯马对不住了，但仔细想想好像没那么对不起。毒虫喷出毒气，男主高高跃起，跳向毒虫的头部，漂亮，雕刻剑术乱舞。男主利用雕刻剑术完成了贤者的转职任务，这就是任务奖励。怎么只有几本破书和羊皮纸？我是第一个统一大陆的皇帝，但是我的晚年并不幸福，没有人理解我的烦恼，谁都看不见我的伟大，他们为什么不理解我的职业？他们为什么歧视我的职业？他们被偏见蒙蔽了双眼，根本不想了解我的意图，因此无人继承我的职业，我的后代亦是如此，一群愚蠢又愚昧的人啊，他们没有资格成为我的继承人，因此我在这里留下了毕生积累的秘籍。这些人居然歧视皇帝，看来是鼠目寸光，只看到了表象。您已成功完成转职任务，您现在要转换吗？和任务相关的隐藏职业会不会是皇帝？那还犹豫个屁啊，接受，到底是什么职业？男主迫不及待地打开信息面板，角色昵称雷德，等级68，职业传说中的月光雕刻师，有月光的夜里所有能力值提升 30%， 随着雕刻术的提升，雕刻剑术的魔法消耗会减少，攻击力也会增加，如雕刻造型独特或艺术价值较高的雕刻品可提升名声。传说中的月光雕刻师，我去什么鬼，不应该是皇帝什么的吗？所以绕来绕去不过是在月光雕刻师前面加了个前缀，雕刻师这玩意怎么赚钱呢？男主回到贤者的住处，怒视着贤者，这是我在魔穴里带回来的，这是国王陛下留下的，不可思议，你竟然完成了这个任务。是啊，您这任务也太难了，差点就回不来了。算了，仔细想想好像也没那么糟糕。再说了，月光雕刻师是隐藏职业，日后的发展才是最重要的，还是先看玩玩雕刻术的秘籍，看看还有没有其他什么道具，道具鉴定，皇帝的荣耀，帝国皇家秘传剑术，还有稀有技能书和一级剑术。不愧是皇帝，出手真大方。开始学习，您已学会皇帝无常剑法，学习完毕耍两招试试。皇帝无常剑法是皇帝专为雕刻师创造的剑术，随着雕刻术等级的提升，攻击力也会随着提升，该剑法有5种招式和心法，还有步伐组成。男主获得皇室专享剑术皇室无常剑法，竟然是皇室专享剑法，威力一定不容小觑。什么情况，第一招就要消耗300魔法，那接下来岂不是还会更多？就算把灵丹当饭吃也不能随随便便使用，这老头怎么突然变得这么严肃？既然事情已经发展到了这个地步，我就再给你一样东西，
这是过去皇帝陛下的遗物。我们家族原本属于阿尔芬帝国，家族的血脉和使命一直延续到这里，现在终于出现了能继承遗愿的人了，我也算完成了家族的使命。难道这块木雕有什么特殊的含义吗？又是木雕，上次扎哈布的遗物也是块木雕。相传从古至今，大陆培育出了五位雕刻大师，并且在各地赞有他们的作品，这些作品上记录着各自的专属技能，如果能够凑齐所有作品找到秘密，就能得到雕刻秘术。我猜这块木雕就是其中之一，原来雕刻术还藏着这种秘密。既然你已经选择了成为雕刻师，我真心祝愿你能成为伟大的雕刻大师。这些年一直没有出现过雕刻大师，如果你能做到，一定可以改变整片大陆的命运。所以你让我去利特巴尔魔穴是为了整我。离开贤者的家，男主来到一处喷泉边，仔细想想，雕刻师也没那么糟糕了，趁着没顾客再做一个吧。雕刻术四级熟练度 98%， 果然越到后面提升的就越慢。正在男主庆祝完成了100个作品的时候，一个长相酷似金刚的大汉气势汹汹地朝着男主走来。求求您帮帮我吧。男主一脸蒙圈，您能帮我雕刻一个我想要的造型吗？您一定要帮我，您的 HP 一下降低。什么意思？为什么要我帮你？我要向心爱的姑娘求婚，一定要有你的雕刻。其实我一直很爱一个姑娘，玩这个游戏也是为了守护她。她选择当神职人员，为了保护她，我成为了圣骑士。7年来，我们相互扶持，共同进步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我们的爱越来越深，直到现在见到她，我还是怦然心动。已经7年了，我想正式向她求婚。我想送她一份特别的礼物，永远值得纪念。男主偶遇玩家求婚，希望男主能够帮他雕刻一朵永不凋谢的花。男主再三考虑，这有点难办啊。可听了他的故事，也不好意思拒绝。迫于周边群众们的压力，看来也没法拒绝了。男主向男人伸出手，起来吧，小事一桩，不用下跪，我答应你就是了。太感谢你了，大师，您的 HP 下降2，用什么木头好呢？就它了。这次要发挥出最大的实力，还要用那块木头雕花，会不会太大了？要雕出怎么样的花呢？还要怎么雕出来呢？每朵花单独雕刻出来会简单很多，可是如果这么做会影响到整体造型。周围的人好像越来越多了，一定要争口气啊！这么多观众，如果雕刻失败了，我的名誉就会一落千丈，那就不能高价出售雕刻品。你已失败，就是他毁了我的求婚计划，绝对不能让这种事情发生，一定要成功。随着周围人的目光慢慢集中，男主也停下了手中的雕刻刀。好厉害，这简直就是绝世珍品。你收到一条消息，雕刻术技能5级，进入终极阶段，利用道具破锁攻击师，其攻击力会提升 30%， 会有多种领域产生正面影响。随着手艺的提高，日后销售猎品时名声会相应下降。这是怎么回事？明明卡在4级无法升级，现在直接蹦到5级了。明白了，原来一直雕刻同样的作品是不行的，需要不断挑战，倾注心血，做出艺术价值高的作品，才能大幅提升技能。拿好了，别掉了。难以置信，居然是木头雕刻出来的花。作品中7朵向日葵象征着7年来你对它的专注和深情。旁边的玫瑰是我对你们爱情的祝福。谢谢您，真是太感谢，您简直就是个天才。至于价格吗？打个折3枚金币吧，这可是我的辛苦劳动，收这么多也是理所应当。好，没问题。我的钱包呢？不好意思大师，我的钱包好像被小偷偷走了，钱没了，我可不可以用别的东西抵一下？对了，我仔细找了找，这里有2枚金币和90枚银币，这钱好像不要直接塞到我手里，还差一点点，能不能通融通融？不够的部分可以用东西抵，看你那熊样也没什么值钱的东西，要不这本书给您吧。男人为了凑钱把一本书抵给了男主。获得道具贝尔沙大陆之被遗忘的城市 Part 4。 书？什么书？让我看看是什么内容。贝尔沙大陆之被遗忘的城市 Part 4。 在罗扎姆王国的南部天际，坐落着一个巨大的城市，这座城市充满了秘密和传说，居住着非人类种族，他们外形酷似飞鸟，个个都是超强战士，极度厌恶怪兽，因此在罗扎姆王国的南部没有丝毫怪兽的踪迹。但近年来已经没有人亲眼见过这个种族，而且通往天空之城的方法也已经失传，甚至开始怀疑这座城市是否真的存在过。但南部的人从小便听着这些故事长大，所以依然坚信天空之城的存在。相传要到达天空之城需要某种树木的种子。这是什么鬼？我真的栓 Q， 这年头果然童话里都是骗人的。就算天空之城真的存在，人在地上怎么可能看不见呢？爸爸，天空之城又把太阳挡住了。拿好道具，我们去社区投诉。您似乎不太相信这个故事，自信点，把似乎去掉。不好意思大师，我也想给您更值钱的东西，要不你看看其他的。行吧，看在你求婚的份上，这本书我收下了。不过我还有个条件。条件？什么条件？您说。条件就是你的求婚务必要成功。会的，我一定会的。谢谢您大师，真的谢谢您。这家伙这么会过，结婚以后一定会很幸福吧。我去，这小子一身高级装备居然还跟我讨价还价，随便一个都是几千金币的装备。
也是7年的老玩家，怎么可能没钱？对不起，其实是我骗了您，因为我真的很想送您这本书。虽然这本书是我千辛万苦才得到的，但您更适合拥有它。如果有缘，您一定能去天空之城。要不趁现在追过去要钱，溜了溜了。维德，在吗？好久不见，找我有什么事？原来你在线，这两天你去哪了？给你发消息，一直显示无法接收，一直在利特巴尔摩学里，所有的聊天功能都被限制了。原来如此，你现在有时间吗？我们打算参加巴兰村庄讨伐队任务，要不要一起？巴兰村庄，男主收到好友邀请，参与巴兰村庄讨伐队任务。巴兰村庄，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那个村庄就在帝国的南方，应该不会这么巧吧？此时的巴兰村庄，草丛里一只怪物的眼睛正在死死地盯着他们的猎物，怪物高高跃起，径直冲向村民，应该就在这附近。维德，这里这里，欢迎欢迎，好久不见，大家最近过得都好吗？最近你都在干嘛呀？一直都联系不上你。那个，难道我去刷隐藏副本这种事也要告诉你们吗？没事，我们能理解，你最近是不是都没怎么上线？对了，你一定会加入讨伐队是吧？我们可是都去了，维德你也一起吧。好吧，看来只能这样了。原来如此，男主一把放开女人，最近有点忙，没看到大家的留言。对了，大家现在都多少级了？我48级，因为每次战斗我死得最快，所以等级最低。一个53级，还有两个51级，不错不错，近一个月就提升了那么多，看来也过了废人般的生活。可别说，我们几个为了专心打游戏都申请了休学，这没事吗？刚好我们教授也在玩这个游戏，学校的生活反而更顺利了，这不是社会吗？只有30级以上才能申请讨伐队，给的经验也高，同时也能提升名声。和怪兽打群架确实有风险，但是我们这边有人员优势，紧急情况可以向旁人求助，所以这次任务值得挑战。其实是天天打蜘蛛和山贼，真的特别无聊。我非常理解你的心情，加入讨伐队应该也不错，如果你加入就太好了。不过你现在选好职业了吗？你不会现在还是无职业吧？和那个，选是选好了，但是要告诉他们吗？所以你现在是什么职业啊？说来听听。我选的是雕刻师，传说中的月光就不用说了吧。雕刻师，好帅，居然选了这么文艺的职业，难道是战斗雕刻师吗？不，只是普通雕刻师，非战斗类的生产类职业岂不是很弱？我担心的是讨伐队会嫌弃他的职业，不让他参加任务。怎么了，雕刻师不能参加任务吗？不是说不行，无论什么职业都是维德自己的选择。他们说没事，维德，跟我们一起去吧。算了，就算有不足之处，我们也能互相弥补，如果因为职业遇到什么困难，我们也会帮你的，谁让我们是队友呢？男主收到好友邀请，一起去巴兰村庄讨伐队完成任务。天气真好，不敢相信这居然是虚拟世界，第一次离开王国首都，感觉好像去郊游。哎，维德去哪了？刚见面就和其他玩家聊得那么开心，你又买了什么东西？我看你申请任务的时候买了很多食物和调料，我只是去和大家聊聊，顺便搜集情报。什么情报？大家先来这边聚一下。大家听好了，到了巴兰村庄后不能相信任何人。为什么？这是什么意思？听不懂也没关系，反正我们只能相信自己人。你们到底在说什么？快点告诉我。维德的意思是，如果在战斗过程中掉落不错的道具，会有人为了抢道具而杀了我。我可没有这么说，不过杀人抢道具这种可能是有的。现在最大的问题是讨伐队的队长达里尤斯，你们忘了吗？在领取任务的时候，这个人连我的职业等级都没问，就随随便便凑满了人手。对他而言，凑够执行任务的人数才是最重要的。我也希望他是个好人，不过好像并不是。大家对这个达里尤斯的评价都很差，据说他为了利益不择手段。正因如此，他才更渴望完成任务才对吧？毕竟任务成功，队长不仅获得奖励，而且还能提升名声。但是他的贪婪已经过度了，因为贪心，他失去了理智，故意错误指挥讨伐队。说明白点就是，讨伐队的等级虽然低，但要面对成千上万的怪兽。这个达里尤斯竟然没有定制战斗方案。我们虽然人数很多，但其实是乌合之众。我们对队友的能力一无所知，怎么团结起来战斗？不过我们不是一直如此吗？不，这次不一样。这种大型团战跟以前的小型团战完全不一样。虽说我们的人数更多，但大家上了战场后会习惯性的找认识的人，照应导致战队不团结。我明白了，你说的应该是和大学社团一样的吧？话没错，但这比喻也太贴切了吧。到时候如果真的变成这样，那么没错，到时候我们谁也发挥不出全部的战斗力。他故意这样做是想跟自己人吞掉所有的战绩。回到现实世界，由于男主的家中没有父母，所以被迫被传唤去社区医院做定期精神鉴定，如果不去就要被罚款200块。到达医院门口，准备踏入医院楼梯的时候，男主的目光被一个趴在窗边的女人所吸。女人的秀发被风微微吹起，这俊俏的脸庞像极了学生时代同桌的你，看得入了神，连汽车的鸣笛都没听见。男主匆匆填完调查问卷，没想到这份问卷能让精神科的博士乐呵半天。上面写着姓名、李贤、职业、家里蹲大学、现在在做什么。
填写调查问卷，请写出三件让你印象深刻或觉得有价值的事情。魔法大陆账号满级，不吃不喝，连续玩204个小时的游戏。还有就是账号拍卖，您对现任政治人士有何想法？需要尽快出口到其他国家？你觉得您是何时意识到成为社会机构人员的自己？看完《乘风破浪的姐姐们》后，请用一句话描述自己：我是一条小火龙。这个人是不是精神有问题？不，这个人非常正常，而且也很认真地填写了答案。因为精神病患者是不可能冷眼旁观这个世界的，他连忙拿起问卷去找患者郑世宇。看着女人此时正在胶囊机内，博士默默叹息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看到你的笑容。男主回到游戏里，上次组队打灰狼的队友又向他发起了狩猎邀请，不过被男主婉拒了。为了转职，他在贤者家门口开始摆摊卖木雕。大叔，这是灰狼吗？怎么卖？价格吗？就收两。还没等男主说完，女人掏出了两枚银币。男主震惊，我是想说两枚铜币坠过是地主家的傻闺女吧。随着生意的开张，越来越多的人围在男主身边，有要买雕塑的，还有要定制的。毕竟是贤者的家门口，贤者看到了也是烦得不得了。这小子谁呀？烦死了，老夫都好几天没出去散步，能不能让卫兵把他赶走？警卫来到男主的摊前，他就亮出来王妃的手绢。卫兵不识货，我就不相信你这老头子也不认识这条手绢。男主见老贤者上钩了，嘿嘿，现在轮到我折磨你了。